用同一种恨唤醒我。你和我的故事陨落了像烟火，像飞蛾在扑火，任由宿命操控魅惑。哦，那影子深藏在光尘中，迷失在这城市，忘了山是枷锁。用爱图个归宿，却自食其果，不由你我。不然释怀偏执，是不过的坚持，用一生的遗憾写成诗。慌乱总太迟，原来你只是手心的影子。今晚8点飞悉尼，行李都收拾好了。你的护照呢？允聪。啊？你的护照呢？哦，我收好了，在房间的包包里。在想什么？我请萍姐帮我收拾一些东西，我在想要不要回家呢？你担心会碰到允泽？你慢慢想吧。如果真的重要，我可以陪你回去拿。所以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我发现了个惊天大秘密：康龙化验室给病人做的癌症检测出现了问题，导致接近50名病人接受了不必要的治疗。我们的总裁，也就是你爸，发现了这件事，知情不报，掩盖事实。这件事一旦公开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如果有这么多证据，大可以去告发，我不会阻止你的。责任在顾兆华，跟康龙无关。所谓的大机构，只不过是掌权人的工具。掌权人本身有问题，他开的船自然会迷失方向。我想整顿康龙。所以呢？你爸是机构里的大毒瘤，只要他一天还坐在位子上，康龙就没办法堂堂正正做事。我也希望他自食其果，可是我不想他连累其他用心做事的人。我已经跟你说过很多次，康龙的事情和我没有关系。他也不是让你和你妈受尽不少委屈吗？难道你不想他受到教训？而我要的是他的位子。我需要你的帮忙。我能帮你做什么？只要允泽愿意签署股份授权书，把股份全都转让给你，再加上我的股份，我自然能在股东大会上拿到话语权。授权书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只差你哥的签名。我什么事都可以答应你，只要你心里能舒服一点，我什么都可以答应。是吗？那你把你名下所有康龙的股份都转给我，你愿意吗？好，我全都给你。我忙完了，要我陪你下去走走吗？果然青出于蓝啊！表个账。那么早来上班啊？我来看看谁那么着急要坐我的位子。你找人私下调查化验室，处心积虑的要进来康龙，到底图什么呀？本来没打算怎么样，
只不过让我发现了你不少秘密，实在看不过眼，想替康龙做点事。所以今天的股东大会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你以为临时召开一个股东大会，当众揭发化验室的秘密，就可以逼我走吗？会不会天真了一点？我常说，这个位置谁有本事谁来做。你要有本事，就没必要在背后搞小动作。服务行业，信誉就是利益。如果你不知进退，造成康龙的损失，当然没有办法取代我，股东们自然也就不会支持你。我知道我未必会赢，可是就算我输，也不代表你的方式是对的。我这个人没有什么优点，不过我知道，对手越强大，越不能妥协。毕竟从事医疗行业，不是你说的有能者居之，而是有德者配位。比起你哥，我更期待看到你的表现。对不起啊，表姑丈，没预留空间让你认识我。希望你发现的那么迟，还来得及想办法应对。等一下见。你在想什么？最近我一直在想，爱到底有没有分对错？当我们选择无条件信任一个人，是不是真的应该不计较对错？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我做错了，你还会陪着我吗？会。但是我不会支持你把错的路走到底，因为那不是爱。真的爱一个人，会愿意陪着他迷路，当他走错路的时候提醒他要记得回头。我好像迷路了。没关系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，等你回过头，就能看见我了。幸好有你在。联络到顾允聪了吗？他不在 Frankie 家，也联系不上，我到附近找找。顾先生，总裁。啊，顾先生。顾先生，今天开会之前，我有件事要宣布，你被解雇了。从今天起，不再担任采购部副经理。杰尼斯，把苏主任叫进来。你凭什么？你掌管了采购部之后，利用采购设备的名义收受回扣，损害康龙利益。好，这位就是向我举报的苏主任。苏主任，把你知道的一切告诉大家。是这样的，自从李安当上副经理后，他私下换了新药供应商，还暗中收回扣，中饱私囊。我没办法。你无中生有，我没有做过。苏主任，别急着辩解，等到了警局，你可以慢慢说。爸，这当中有没有误会啊？你觉得你这样做有用吗？说什么你都很难脱罪啊。苏主任，你确定你说的事实，不是有心人给你安排的剧本？当然不是，我是怕没有人信我，才直接报告给顾先生的。那我告诉你，你投靠的人靠不住。各位，我是被诬陷的，有人为了自保，编故事栽赃我，转移大家的视线。我这里有证据，你们看了自然会知道顾先生的所作所为，不值得你们对他的信任。康龙
化验室从2016年到2019年发生了重大失误，导致医生错判胃癌病患的病情，让他们接受了不必要的治疗。然后很诡异的，这个错误在2019年被偷偷纠正过来了。这些被消失的错误，顾先生不止全知情，他还瞒着大家篡改数据。这么大的事，怎么可以瞒大家？他为什么瞒着你们，我不清楚。可是他解雇我的原因，相信已经一目了然。他想让康龙里面不一样的声音消失。严叔，刚收到消息，新加坡切断了所有给越南药厂的原料药供应啊。老板刚告诉我，姓顾的要终止所有的合作。越南警方刚扫荡和查封我们几个做药的地方，会不会是他去举报的？姓顾的果然是正当商人，他想跟我划清界限。好，我成全他。没错，我确实知道整件事情。之所以没有惊动各位，是因为这件事情很快就完美的落幕了。事实上，在我纠正了实验室的错误之后，再也没有出现误诊的病例。康龙掩盖事实，受害的病人对自己的身体状况完全不知情，这能算完美落幕吗？爸，康龙与联络病人处理后续吗？我做的所有决策，都是以康龙的利益为前提，对康龙来说，就是最好的决定。你以个人的目的，损害康龙的名誉，到底什么居心？你不清楚康龙正在申请上市吗？现在康龙在搞上市，这问题反正已经解决，好像没有必要再提。我也暂时不提。医疗行业可以商业化，这是趋势。可是我们不能把良心摆在一边，所有的决策都以利益为先。康龙的病人都因为信任这2个字，把他们的命交给我们。如果我们辜负他们，他们赔的是命，是健康。你说的道理，难道我们都不懂吗？没有人愿意故意犯错，化验室的错误纯属意外。失误是意外，可是掩盖事实不是意外，是为了个人利益的选择。你代表康龙撒谎，欺瞒信任我们的病人，不认错也不补偿，我不认同这种做法。事情没被发现，大家都抱着侥幸的心态。可是万一哪一天被揭发，康龙就是撒谎欺骗大众。你所谓的揭发都是假设，只有没脑的人才会为了假设自揭疮疤。对啊，你不说，根本就没人知道。是，说的没错。可能提了会更糟。当然，这只代表我个人的想法。为了公平起见，大家投票，有谁赞成在康龙即将上市之前把这件事情昭告天下？你们找谁？别怕，我是你们老板的好朋友，特地来拜访他的。少爷呢？少爷不在。你们想干什么？我最怕你们呱呱叫了，让他睡个午觉。大家都投了票了，现在到你选了。我觉得接受错误治疗的病人好歹有几十个，就算事情不张扬，康龙也有责任赔偿他们。毕竟是我们有错在先啊。没关系，你投弃票也不影响结果。多数人都不赞成公开这件事。我不知道你做这件事情有什么目的，但是有一句话我提醒你：做事要顾全大局。伤害康龙利益对谁都没有好处。
聪，这是康龙的股份授权书。我今天是以康龙大股东的身份来参加这次会议的。还以为你不来了。刚才的投票不是弃票，因为顾允泽先生早已经无条件将名下的所有股份转让给顾允聪先生，所以真正有投票权的是顾允聪。什么状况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为什么会在这里啊？我今天来是想做一件对的事。我想代表所有的受害者发声，我希望受害者可以得到合理的补偿。我希望做错事的人可以站出来诚心认错。我希望真心信任不会再被辜负。我只是想知道，你会选择站在我这边吗？曾经有人告诉我，违背利益的路注定要孤独。他还和我说，利益和良心永远都是站在对立面的。最近发生太多事情，我也甚至开始怀疑他说的才是对的。可是我越是这么想，我的心越来越难受。就算这就是所谓的现实，我也没有办法认同。他要的这个世界，如果需要辜负和牺牲真心相待的人才能够交换，才能坐上最高的位置，得到最大的利益，那活在这样的世界还有意义吗？如果一家顶尖的医疗机构必须踩着病人的尸体才能成功上市，那为这个行业努力还有意义吗？你跟我要股份授权，是为了出席股东大会吗？为了报复他？本来我以为我心里除了恨他，就是恨他，可以理所当然的报复。后来是石院提醒了我，我迷路了。报复又能怎样？让他再痛苦，我妈也回不来。他做错，对不起我妈，这个结局已经不能回头了。但是康龙不一样，病人不一样，我们还来得及补偿。如果我告诉你，我今天才想通，我真正要的是他亲口承认他做错了，会很可笑吗？虽然我不想看到我爸这么狼狈，可是他真的错了，只是不肯承认。我打算离开新加坡，这是我能为他做的最后一件事。希望他不要再迷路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不用问了，反正以后都不会联络，知道了也没有意思。为什么不联络？不再把我当成是你哥哥了吗？我当年我能选择的话，我是不会让爸伤害你的。我知道。那为什么我不能像以前一样？我想回去以前。我和爸没有办法回去以前了。我可以不恨他，不过我不可能忘记的。
一定会的，爸肯定会认错，一定会的。你还是陪在他身边吧，他比我还需要你。 手心的影子。爸，股东们他们要召开紧急会议，说要讨论这件事该由谁去面对媒体，会负全责。他们还说会征询法律顾问意见，如果真的违反法令，他们打算报警处理。 如果真的犯法，我们就请最好的律师，或者赔偿损失。我真的不希望你坐牢。坐下来吃饭吧，很久没有一起吃饭了。 爸，你慢慢吃吧，吃得太急会消化不良。你弟弟也说过类似的话。萍姐，萍姐，你是谁？顾少爷 ，Welcome home。你是谁？我在想，顾家的人怎么这么久还没回来啊？我要赶去西厂。 你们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会在我家？我是你老爸学长，我跟他一样是开药厂的，你不记得我了？你小时候我们在越南见过面的。这么多年了，你们还好好的，这么说，那场手术很成功啊，我的功劳很大。对了，你是哥哥还是弟弟啊？你想干嘛？我没想干嘛。 听说你老爸想做个好人，所以我想送份大礼贺贺他。不许过来！石恩，断开呀！石恩，石恩！石恩！
你们不要伤害他。你放心，我对他没兴趣，只有对你老爸在乎的人下手，才算是大礼啊。林叔，有人回来，让他进来吧。快逃啊！这里有危险！你们是谁啊？啊！这里有很多 CCTV 的，警察快要来了！我劝你们不要做犯法的事啊！抱歉，叔叔是一个大坏人，专门犯法。不过叔叔很幸运，这么多年都逍遥法外，跟你们老爸一样。我记得你老爸很疼哥哥的，为了救哥哥的命，把弟弟的肾割下来。我在想，如果要送你老爸一份大礼，照理说应该在哥哥的身上开一刀，才算隆重，对吗？谁是哥哥？你想怎样？你不要伤害他，我才是哥！不要再来！松手啊！我才是哥哥，你不要伤害他！我爸是不疼他的，你伤害他也没有用。有什么事找我来！你不要乱说，我才是哥哥。好一个兄弟情深啊！想不到你老爸这种人，居然有2个有情有义的儿子啊！哥哥在20多年前就应该死了，能够多活20年算是 bonus 了。既然你们的老爸过河拆桥，害我的药厂被警方扫荡，那我就一试一试拿回那个肾脏。你不要伤害他，我真的是哥哥。阿武，帮我拍视频，我要把割肾脏的整个过程拍下来，发给顾兆华。哥，原来他才是哥哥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插错边了，刀疤不在这边，是在另外一边啊。起来，哥，来！走，结束！哥，来！哥，我有的东西都可以分你一半。如果我知道你会比我早离开，我应该会很难过，比死还难过。哥，别睡。张，如果我把命还你，
我还可以是你哥哥吗？这一次，换我保护你，好吗？欢迎收看晚间新闻。昨天下午发生的豪宅血腥仇杀案，警方已锁定目标展开调查。康龙医疗机构总裁顾兆华的2名儿子双双中枪，其中1人今日宣告抢救无效，酿成1死1重伤的悲剧。欢迎收看新闻播报。日前涉嫌营运非法制药厂的医疗机构狂人顾兆华，今午遭警方提控，并以高额保释限制出国。云聪，你打算什么时候起来？今天安迪安、林院长、阿辉都过来看你了，病房很热闹，你都听得见吗？还记得吗？你还欠我1个愿望，你告诉我，每到伤疤都会送我们1份礼物。那个愿望，我现在要你还我。我要你活着。我相信原则，我会希望你还能活着。董事长，记者招待会已经安排妥当了，10点准时开始。您还有什么吩咐吗？没有了，我吃过早餐就过去。康龙化验室在2016年到2019年期间出现了重大失误，导致医生误判，让癌症病人接受了不必要的治疗。对于以上的疏忽，我代表康龙机构全体上下，向所有受到牵连的病人及家属道歉。
康龙机构承诺，负责受害者所有的医疗费用，同时在金钱上做出补偿。整体事件处理不当，都是我一个人的过失。我这辈子，无论在职场上，在人生中，都犯了许多无法弥补的过错，辜负了他们对我的信任。所以我会辞去康龙所有的职务，接受法律的判决。希望所有被我辜负的人，能够接受我迟来的道歉。阿冲，别怕，如果爸爸骂你，我会帮你扛，不会有事的。哥，你以后不要再跑了，身体生病会很辛苦。如果每一次选择会改写一次结局，我希望一切都能重来，你们的命运也能重来。哥呢？哎，今天看起来精神很不错哦。有吗？我还以为你要说我变得更帅。哎，别太激动，控制情绪，别忘了你的肺部被射穿了，说话不能太用力哦。没事了，只是漏风而已。对了，康龙最近怎么样？赔偿的事，早上在记者会跟大众交代清楚了，代理总裁处理得很体面。看来是我们低估了李安。能坐上这个位置，都需要一点能耐。现在是康龙最艰难的时期，最重要的是大家齐心了。你的专属天使来了。Dr. Bay， 那好了，我先去忙，这个病人就交给你了。怎么样？感觉好一点了吗？看见你就好多了。这个守护病人的地方，也需要对的人守护。
允泽的书应该都在这里了，你都要带走吗？我想留着。新朋友罗史苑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何阿聪送你回家。推自行车回家的你。包着礼物的你，看起来很细心。在想什么？我哥说，他想当无国界医生，我也答应过他，要带他去南非，看天涯海角，去看世界的尽头。这个我们带着吧。等哪天，如果我们真的有机会看到世界尽头，它就是他的眼睛，允泽一直都在。我说过不会丢下我哥的。今天的日落好美啊！是啊，这里这么美，你确定你舍得离开？我不知道，还没有想清楚。我曾经说过，哪里有值得我守护的东西，我就在哪里。像飞蛾在扑火，人有宿命，操控魅惑。哦，那影子深藏在光尘中。迷失在这城市，忘了闪失枷锁，用爱图个归宿，却自食其果，不由你。